在11月25号，由国际环保组织野生救援和 Discovery 探索频道共同发起，北京新石纪参与直播的这个“鲨鱼来了”主题观影会及鲨鱼周启动仪式，是在北京的侨福芳草地举行了。观影会上发布了最新公益广告《鲨鱼来了饭局篇》，主演李光洁也应邀来到了观影会。《鲨鱼来了饭局篇》讲述了李光洁参加一场商务饭局的故事，地点在游弋着鲨鱼的海底。所表达的意思是，如果你的饭局中有鲨鱼，那么你应该在海里，而不是他们在碗里，以此呼吁大众拒绝食用鱼翅，保护日益濒危的鲨鱼。我们知道的很多信息也是不是特别乐观，在很多地区鲨鱼的那个种群下降了90%，这是相当严重的一个趋势。然后所以我们就要推广保护这个物种，因为它对海洋的这个生态，然后其实也是对我们人类也是一个特别重要的一个物种。这条公益广告最大的亮点是，所有镜头都是在巴哈马群岛的海底实拍完成，没有使用特技效果。李光洁在没有佩戴潜水设备的情况下，克服了失重和水压，精彩演绎了一位商界精英。就是那个海水那个盐分会蛰的眼睛特别特别疼，就是眼圈，后来我眼睛都出血了，有很多出血点，就是基本上我们这么近的距离，我是看不清楚你的表情的。就全是其实是一片模糊，只能看见大概一个人形，然后我们在里面全都是靠表情和手势在传递自己的信息。鲨鱼周是 Discovery 探索频道最受欢迎的鲨鱼主题纪录片，也是电视史上最长青最令人期待的电视节目。长久以来，鲨鱼周都是一颗流行文化重担，每年在全球范围内对线上和社交媒体都会产生很大的影响。今年是鲨鱼周开播28周年，通过节目向观众介绍最新的科学突破和发展，探索令人耳目一新的见解，以增进观众对鲨鱼这一传奇水底生物的了解和热爱。在28周年到来之际，我们很高兴能与野生救援共同合作，来向中国的观众展示保护鲨鱼和野生物种的重要性。新纪实传媒作为此次活动的合作媒体，也希望用更多的方式向观众展示更多更好的纪录片。我们本来跟 Discovery 呢，我们就有了10多年的合作，保护鲨鱼呢，我们已经推出过很多这种活动。我们近期呢开通了 New Life 直播，那么也是想呢通过这个新的手机啊，这种新的技术手段，来让能够在纪录片这个行业呢能够实现呢就泛纪实的这种微记录的这种拍摄。北京台报道。